看到没？没单了，又卡你流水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飞，有好几天没见了啊，我这个视频更新的不太勤。今天700多块钱，上午单子不太好，下午还行吧，又卡我流水了，又给停了。本来想多跑一会儿的，跑不了了，我看打个顺路估计也没单子，这会儿堵车，等一会儿再回去。这个今天去机场跑了3趟，都是放空回来的，我就纳闷了，我就在机场就接不到单。不过还行，就是多费了点油，平时150、60块钱的油能跑个700、800块钱，今天得200块钱的油了，我看。这没单了，在这个望京边上的车非常多。哎呀，这个也不好干，可做租车的朋友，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干的。你们租个车一天300多块钱的开支，怎么挣的钱呢？我就纳闷了。啊，各位大哥，可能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方法吧。我感觉我这还行了，再搞2单就回去了，800块钱了，是吧？人乃知足嘛。这2天没发视频，主要是搬家了，就是我们那个房子一下雨它有点潮，去年都是，所以今年提前都给搬了，收拾收拾，整一整。这个新搬的地方换的一些东西都是新的，还行。今天回去再收拾收拾，就可以直接住在那里了。拜拜。